坚持真理与公义，这是一场前无古人的冒险。面对常年一直在各方面打压台湾，像是这一个，还有这个的顶头 boss， 生气吗？无奈吗？痛心吗？你知道的，现在台湾媒体自我审查情况没有最严重，只有更严重啊！大家也可以发现，一般电视台基本上不太去报道中共不喜欢的主题，像台商受害、中国经济问题、大陆官僚贪腐、中下阶层民怨沸腾、社会道德价值观崩解、法轮功、中共统战等议题，台湾媒体都顾虑大陆市场，常常会视而不见。对台湾冲击更大的是，我们的艺人到大陆发展都需要表态支持统一，连在国外拿着国旗唱国歌都会被封杀。对不起。在这样的非常时刻，大纪元时报坚持站在新闻自由第一线，是台湾少数不受中共当局控制影响的独立媒体。多年来，大纪元持续报道其他媒体不敢触碰的中国真相，拒绝被收买，持续监督红色政权，为民众发声，已经让台湾社会逐渐了解中国大陆的真实情况。我们再来举几个具体例子。2003年，大纪元超越所有媒体，最早真实报道中国大陆 SARS 疫情，维护大众知情权和生命安全。同年，大纪元全面报道香港人民反对23条基本法，直到香港50万人走上街头，迫使中共无限期延后23条立法。2004年，大纪元发表9评共产党社论，文章深刻揭露中共本质，至今是2亿5千多万中国民众觉醒，抛弃中共，退出共产党及其相关组织。2012年2月，重庆市副市长兼重庆市公安局长王立军逃往美国驻成都总领事馆。大纪元第一时间做出报道，准确预测薄熙来、周永康倒台，并以多篇独家报道分析王立军事件涉及中共高层政治博弈，中国政局将发生巨变，引发全球媒体追踪报道。2013年9月，重庆市前市委书记薄熙来遭判处无期徒刑。2014年7月，前中央政治局常委、前中央政法委书记周永康遭立案审查。下一步，大纪元预测前中共国家主席兼中共中央总书记江泽民也即将落马。然而，正因为大纪元揭露真相不遗余力，使他成为共产党的眼中钉。根据调查，中共对大纪元的迫害和打压经过精心策划，是掌控文宣体系的江泽民派长期且系统的政策。早在2004年下旬，中国公安部就在公安部副部长刘金授意下，策划干扰迫害大纪元时报、新唐人电视台和希望之声国际广播电台的方案，为此投入了大量的金钱与人力。2005年5月，香港大纪元的印刷厂由于受到中共的恐吓威胁，提前终止合约，迫使香港大纪元另外寻找印刷厂度过停印危机。2006年2月，香港大纪元印刷厂又遭到暴徒攻击破坏。今日香港，明日台湾是2014年4月太阳花学运的主要诉求之一，但才经过短短2年，当时的口号已经不幸成真。目前台湾大纪元实体报纸的印刷，正因为中共当局干扰被迫迁厂，以及同业无人敢代印，面临严峻的挑战。香港前车之鉴不远，面对中共黑手企图染指台湾，自由世界的姑息却是对极权罪恶的纵容。沉默示弱并不能换来恶霸的怜悯，只会被变本加厉的霸凌。其实台湾最大的问题非蓝也非绿，而是红啊！台湾目前所面临到最大的问题，不是统中，而是媚共，就是媚共。有的电视台批评国民党，有的电视台批评民进党，但是大家快要看不到有任何一个电视台挂在有线电视系统上的电视台敢出来批评共产党。大纪元时报、新唐人电视台2个独立的媒体，在那个时候所展现出来的勇气，所展现出来的决心，他们做到了主流媒体不敢做的事情。大纪元自创报以来，在文攻武吓中走过风风雨雨的16个年头，一刻也不曾有过放弃的念头。因为我们始终坚信，真相是谎言的照妖镜，真理越辩越明，坚持公理与正义之路只会越走越宽。最近6中全会，习近平派再次强调铁腕肃贪，全面清洗江泽民派人物，显示一意孤行打压法轮功及大纪元的江派势力已经走到穷途末路，在做垂死的疯狂挣扎。在习江搏斗进入白热化的此刻，大纪元衷心期盼台湾政府、企业与民众兼听则明，
看清世局，选择正确的方向。也诚心邀请您支持大纪元，共同坚守台湾的民主、自由与人权。在电影《魔戒》这场史诗级的正邪交战中，邪恶力量侵蚀着世间的一切美好，没有一个人能置身事外。而类似的事情也一直发生在你我身边。黎明前的黑夜总是漫长，但是现在这场冒险已经接近尾声，光明即将驱散黑暗。由衷期盼您跟大纪元站在一起，守护良知与正义。我们一同走向最美好、最灿烂的新世纪。